人这一辈子最窝囊的不是没钱，而是守着个如花似玉的老婆，却过了5年清心寡欲的和尚日子。1999年台北的一个深夜，我起夜上厕所，发现浴室的灯亮着，里面传出哗哗的水声，还伴随着一阵阵压抑不住的女人粗重的喘息声。透过那扇没关紧、留着一条缝的磨砂玻璃门，我隐约看到一个曼妙的身影贴在瓷砖上，正闭着眼睛。我一个憋了5年的50岁正常男人，脑子里轰的一声，一股难以名状的邪火和禁忌的刺激感直冲头顶。我以为这个离了婚的寂寞小姨子，竟然在姐夫家的浴室里做那种不知廉耻的事。